知道现在红得一塌糊涂的杨颖曾经是一个小野模，曾经参加过各种小走秀、各种综艺节目，但是你一定想不到 Angelababy 还曾经给周杰伦当过伴舞。那时的周董还是一个身材消瘦的帅哥，白色西装外套搭配那黑色的西装裤子是十分帅气的，而他身边这个一头金发的伴舞女郎就是如今当红的小花旦 Angelababy。衣服是一件亮皮黑的吊带裙，下身搭配的是一条黑色的丝袜，金发碧眼黑丝袜，那个时候的 baby 真的是让人不敢认，看着还有点混血儿的模样，还蛮洋气的感觉。 Angelababy 10年前竟是周杰伦的伴舞女郎，金发碧眼烟熏妆，根本认不出和周董的互动的画面，大概是黄晓明这辈子都不想看到吧。baby 之前还是个小野模的时候，虽然算不上是女神的级别，但是颜值却是十分好的，皮肤更是嫩的可以掐得出水来的样子，棕色的长卷发，身穿十分个性、十分扎眼的黄红搭配的衣服。baby 现在的衣品真的是好了不止一点点的，他虽然偶尔也会有失误的时候，但这种时候却是十分少的，身穿一件蓝色的极地鱼尾裙。